今天是清明节，该去参加露养花卉了，不知道能不能遇见嫩姑娘呢？今天你来的，哇，你把这盆牡丹培育得很好呢，看哪间赢了不小。我可是很用心栽培前面送我的牡丹花嘞。来，我带你去见白马寺影像方丈，方丈身为花卉主办的，也是人间评审。对了，这次我也是评审哦，不过可不会因为我们俩的关系就特对你特别礼遇哦。阿弥陀佛，奉施主的花实在美丽啊，现在还未到这开讲时间，施主为何不随意走动？这满园如许春色。好，那么选在白马寺悠闲赏花，看不随意乱跑好了，对，这寺中漫步悠闲赏花也挺好的。反思圆会自然少不了谜语，来来来，我们要猜这道谜面。当朝有一个才子新住，家里有个花园，春天到来时，园中牡丹盛开，五色俱全。然后评点花中之魁，同温的微微一笑说：“百无一事。”大家听得很愕然，出言不逊，在乍此嫣红之中。没有一株他看得上眼的牡丹花，高兴高兴，花中自无一事，这谁知道啊？好，百无一事，自无一事是百，所以应该是夜光白。对，都是白牡丹，客官好，才请啊。白少了一，字少了一，岂不是白？这夜光白又是白牡丹中的名种。夜光者其早不及长红枝，不，此言善引。青苞虽小，叶虽疏，贵有高情便有余。这不是李兄吗？凤兄，好久不见。前辈，这洛阳花卉真不是假，九叔无出其耳。自李唐来世人甚爱牡丹，看此物雍容富贵，正伴人间繁华。嫩姑娘，嫩姑娘，这满园的花在你面前仿佛失了颜色，哈哈。看来得奖主应该是我了吧。萧有谷凤进天公子，那你选惊讶，惊讶，今天太好了，你夺冠了呢。是我竟然得奖，请凤公子上台接受大家的喝彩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请上届花王，同时是本届评审花痴进行颁奖。噔噔噔噔，叉叉花花种，不是新任花王有什么要对大家说的？那姑娘在台下看着，可不能泄气。我们认为花与其他艺术之美，在于花有生命，而多数艺术却只有实体而已。生命之美不在于结果的呈现，而在于过程的体会。其颜色明暗、大小、冷暖、清浊、乃至枝叶、茎等处。无不是语言，唯有用心方能看到最美的花朵。因此，花艺之道，一字记之曰心。今天说的真好，我感动快哭了。阿弥陀佛，花王此番言论，深合禅理，善哉善哉。风公子且慢，来了来了来了。金玄内心生有恐感，这回想与风公子结识，万公子不弃。我。公家五十，当日相遇森林，公子救了男儿。原来除了人之外再美，公子也是物之内再美。心机术，风公子过奖了。那风公子的意思呢？我的意思，那姑娘想与你交朋友，今天你愿不愿意啊？在下愿意，当然愿意啊。那真是太好了，这是我最喜欢的花种之一，这回送给风公子。相信若是公子的话，一定让他开出美丽的花朵。耶、yeah。
最 完成的认清权的剧情之一。好，就是我们花卉如果出来外面看的话，就是会看到这个剧情。二师兄你看多么漂亮的花，无聊，花不就花吗？看起来不都差不多。二师兄还是一点美感都没有， 这对我根本没什么帮助，我才没兴趣。大师兄、二师兄、小师妹怎么也来了？小师兄我们来看你啊，我们听说你来参加洛阳花会了，师妹说什么要来替你加油打气，我们便一起过来了。师兄师妹们对我太好了，更想不到是二师兄都替我来打气，少臭美了。师弟我哪敢啊，离开家一段时间，我先出来透个气。九月五日我们可以一起进去吧。哦，大家好感度的驾驶。姑娘，好，这边应该都一样。OK， 一样一样。哦。OK，